A 股、B 股，包括对投资基金，也是能够给出明确的一个操作建议。你以后做股票也好，做基金也好，到底怎么做？什么时候买？什么时候卖？什么时候我想再加仓？那么呢，你就是按照买入信号，红箭头你把它买进来，蓝箭头卖出信号，你把它卖出去。如果说买入信号之后又给出了这个小方块，刚才大家所看到这个小方块，那就是再度的抄底提示，你把它买进来就可以了。那么呢，我再提醒大家，你不仅仅要一路持有基金，它肯定不是只涨不跌，它也肯定会有下跌的时候，会有调整的时候。那么呢，大家做基金可以呢去做一些波段。那波段怎么样操作？我们再来看另外一只基金，是基金豫园500016。你看这个基金在这儿给出了小方块，就是我刚才给大家提示的阶段性最低点提示。你把这儿买进，你在这儿买进来，是不是抄底的了最低点？之后它是不是展开了一路上涨？那么大家注意了，在这里蓝色箭头给出了，蓝色箭头是软件的卖出信号，提示你应该把它卖出来。那么你把它卖出来之后怎么样呢？它是有一个回落，回落之后再怎么样呢？再等待。刚才讲了，红色箭头是买入信号，那我就等红箭头给出来。哎，红箭头在这儿给出了提示，买点又来了，买入时机再度降临。你在这儿再把它趁低买进来，高抛低吸，大家看这个阶段性的收益是不是更多了？还有啊，我想啊，很多购买基金的这些朋友呢，买完基金之后，常常会问我这个基金怎么样啊？查完了这个基金的价格，我这基金可不可以再拿呀？或者怎么样？我再给大家支一招，大家来看。那么大家看一下屏幕，基金价格下方有一个什么呀？是一条红线。这条红线大家注意了，这是这条软件的叫做趋势上升价格。你不要以为它有多么的深奥，我告诉你，它的作用是非常简单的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相当于上涨过程中支撑线，提前一天告诉你，你比如说收盘之后，它就告诉你这个支撑线的位置何在。第二天只要是站在其上，那么呢，这只基金也好，包括你手里的股票也好，那它会一路上涨，那你就可以继续的持有。只有什么时候跌破了图板中的红线，跌破了软件的上升价格，那么呢，它才会转入到调整。所以说啊，在这条软件里，那么我们把这个红线叫做上涨生命线。所以说，关于基金怎么样操作，就是来关注这样的一个价格。那么呢，说到了波段的操作，再来看这样的一只，你像这个基金泰和，那么呢，在这儿红色箭头，也就是买入信号给出来了，提示你买入，买进去之后，大家看是不是展开一路上涨？波段操作再有这样的一点，大家看在这里之后怎么样？在这之前买入信号是展开一路上涨，在这之后是展开回落了。为什么回落呢？可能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看到了，在这儿是给出了蓝箭头，蓝箭头卖出信号。我告诉你，不仅仅有蓝箭头的卖出信号，而且还有你可以卖在更高点的位置，是什么样的？大家看这儿怎么样？是给出了两个圆圈。大家知道是天圆地方，刚才所讲到的底方图是阶段性的最低点提示，是提示你抄底。那抄底之后，你要卖呀，你还要逃顶，逃顶怎么样逃？看这里，给出了顶圆图，顶圆图是阶段性的最高点提示，最高点已经降临，此时不卖更待何时？那么呢，看到顶圆图，你把它卖出来之后怎么样？之后的这个回落，你是不是把它规避掉了？而且我还要再告诉你一招，是怎么样呢？大家看图板中有一条蓝线，这是叫做趋势的下降价格。大家注意，一旦股价也好，基金价格落到了趋势下降价格之下，那么呢，它其后必然是对应着一个回调的过程。基金到底怎么样操作？我想啊，这是一个很让电视机前观众朋友挠头的这样一个大问题。但是我需要告诉你的是，以后你不需要挠头了，你不需要再去看这样的报表那样的报表，不需要再去分析这样的指标那样的指标，往往就是这样。股票也好，基金也好，你看着它其他指标死叉了，你把它卖出来之后，它还是上涨的。那么呢，以后你怎么样做？我给大家推荐的一招就是这样：看到软件的红箭头给出，买入信号给出，你把它买进来；看到蓝箭头的卖出信号给出，那么呢，你把它卖出来；看
看到底方图，在买入信号之后给出，也就是阶段性最低点抄底提示给出，怎么样？你再次的加仓，再一次的抄底把它买进来。但是，一旦在软件中对你的基金价格、对你的股票给出了顶圆图，那个时候你就应该考虑逃顶，把它卖出来。这是针对于具体哪一只基金你怎么样操作，就这么简单，你就看这样的简简单单几个信号，按照它去操作就可以了。另外呢，提醒大家做基金有一个小窍门，你可能没有注意到，那么呢，就是做基金要看大盘。这个大盘既是指股市的大盘，我刚才跟大家讲了，股市大盘在大牛市的时候，那么基金的价格是展开了持续的上涨，而且是连续的翻番。那么在前几年大熊市的时候，同样基金的价格也是跟随股市的大盘一样，是展开了连续的调整，连续的腰斩。那么呢，基金它实际上是靠投资于股票，投资于整个证券市场去获利的。所以说，我们要跟随整个股市大盘的这种趋势。另外，我需要提醒大家注意的，可能是你忽视的，就是大家要关注另外一个大盘，就是基金的大盘。这个基金的大盘是什么呢？是基金指数，是把所有的基金，然后呢，进行组合编制成一个指数。这个基金指数，它往往对于大家投资基金、投资于投资基金的这个成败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你比如说，像这个电视机前很多的投资者，在这个股市里经历过530，当时是市场展开了一片的暴跌，但是在暴跌的时候，你会发现独树一帜，当时是这个封闭式基金调整的幅度不大，之后呢是展开了持续的拉升。它为什么能够展开拉升呢？那么呢，我就建议你一定要关注基金的大盘。你看，这就是基金大盘在530前后的走势，在这里怎么样呢？小方块，也就是抄底提示给出来了，你把它买进来，是不是抄到了低点？而在这里给出红箭头，也就是买入信号，提示上涨趋势已经降临，你应该把它买进来。你把它买进来之后，是不是上涨？而且期间不是没有回落，但是回落 K 线下方又给出了这个小方块，也就是底方图阶段性最低点提示。你按照这个位置再次把它抄底买进来，怎么样呢？其后的这个大幅上涨，你就完完全全可以把它收获在手里。所以说，这是提醒大家的。那么你要做基金，既要关注，要看股市大盘的脸色行事，同时呢，你不妨也来关注基金这些板块指数，这样呢，从而呢把这个基金去进一步的做好。那么呢，在这里呢，也可以跟大家呢，再讲几点小窍门。你比如很多股民朋友说了，哎，我这基金收益很不错呀，在过去几个月的时间里赚了30%、50%。那么我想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你一定关注，我能不能有机会在几天的时间里，通过投资基金就赚一个30%甚至50%？也就是说，投资基金大家都知道它是一个稳健型的品种，也就是大家说它比较稳。那么呢，在稳中它有没有快的机会，有没有投机机会？我告诉大家是有的。那么呢，我们不妨来看一下具体的实际走势。你看这个基金金鑫，这个基金我们看在这里给出了什么呢？红箭头提示你买入。那么呢，在这儿又给出了底方图阶段性的最低点提示，买入信号加上底方图是这个软件天使组合，其后往往对应着重大的上涨机会。之后怎么样呢？是展开了持续的暴涨。另外我给大家揭个秘，为什么在这里它是展开了连续的拉升，甚至呢期间是有这个冲击涨停板10%涨停板的这种大幅扬升？那么呢是这样的，基金金鑫它重仓持有这样的一只股票，叫做双汇发展。这个双汇发展，它事实上呢是在过去是停牌长达了将近2年时间。那么在停牌之后，股市大盘整个市场是展开了连续的翻番。那么这只股票在停牌之后再复牌，它必然也是要展开一个翻几倍的这种行情。你买这只股票，你肯定买不到了。但是刚才所说的那个基金，它是重仓持有着这只股票，那么你购买了重仓持有这只股票的基金，事实上也就相当于购买了这只股票，有机会从中分一杯羹，获得更多的这个收益。那怎么样呢？
你在这个时候把这个基金买进来，大家看，荣维软件红箭头买入信号，又给出底方形成天使组合之后，那么呢之后也是展开了一个大幅拉升，对应的那个基金也是展开了快速的上涨。这就是提醒大家，你可以去关注基金的这个重仓股。如果说基金的重仓股它是在最近展开了不错的上涨，那么这只基金你就要关注了，不仅要关注它的投资机会，而且也要关注它的投机机会，也就是短线快速上涨、快速获利的这种暴利机会。当然，如果说它重仓持有的一只股票是处在了前期停牌，在停牌期间市场是展开了大幅的拉升，那么它在复牌之后可以预见的是，它肯定要展开一个大幅的这种上涨。那在这个时候，你就当仁不让去买入重仓持有它的基金，买入重仓持有的基金就可以分享到它在复牌之后，那么呢，这只股票快速上涨所带来的这个暴利机会。这就是跟大家去讲的，要想在投资基金这个稳健的品种中去投机，并非没有可能。那么呢，只要大家去关注一下它所重仓的这个重仓股的表现，尤其是重仓股有没有投机机会，那么呢就足以去捕捉其中的一些投机机会。刚才呢是跟大家系统介绍了，投资基金是既有着风险，同时呢也是有着这种高收益的机会。那么呢，在风险中，在收益中，关键是在于我们怎么样去把握。只要大家树立正确的投资理念，既认识到风险，同时呢去捕捉其中的收益机会，尤其是能够运用这种正确的理念，以及呢运用合理的工具、合理的方法，那么呢方法得当，大家在投资基金以及呢其他股票各种的证券投资中，一定